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我是李建明。因为昨天美国股市道琼、纳斯达克呢双双的重挫，那么陆股的话呢表现呢，昨天呢也非常的弱势，再加上外资的话呢，昨天呢也是卖超台股呢33亿三大法人呢合计呢卖超台股51亿所以今天大盘呢早盘的时候呢出现重挫，我们看下大盘，今天大盘的话呢。最低9540，跌破9600点，重挫127点。今天大盘是连续第3天的下跌，可是我要提醒投资朋友，你看在之前呢，一样历史会不断的重演。你回想看看，在3月11号的时候呢，当天大盘呢也是连跌3天甚至呢跌破这一条月线的支撑可是当时我也告诉各位呢，大盘出现一个止跌 K 线，什么叫止跌 K 线？第一个量出现呢近期的一个大量，第二个日 K 线呢出现什么红 K 棒，这叫做止跌 K 线。所以当时如果说呢你能够把握做多的机会的话呢，你看结果呢，指数呢最高来到多少？9775点3月23号。可是当指数来到9700点之上的时候呢，如果呢你冲动跑去追股票的话呢，连续3天的下跌。所以我们的操作呢要相当的灵活。2615的万海，如果说你没有在高点的话呢，上个礼拜五你如果逢高没有卖，或者说呢，你看到昨天呢尾盘偷拉，你不赶快跑的话呢，你看今天的万海，哎呦，老师那样呢？老师油价不是持续下跌吗？怎么盘中打落跌停板所以股票懂得买，更要懂得卖如果你选择到好的标的，比如说无线充电题材的3078的乔威昨天呢虽然开高走低，有做过回档修正，可是今天呢，大盘还是跌的你看今天乔威有没有大涨？还不止这档股票2431的什么联昌也是一样所以，如果你在格局不好的时候呢，能够正确选股，你一样能够轻松的获利所以选股是你获利的关键。那重点就是说呢，如果说你不是在起涨点做切入买进的话呢，我也奉劝各位呢，你不要冲动跑去追高，因为股票市场的话呢，一定会有风险嘛，风险利润一线之隔重点就是说，如果大盘呢跌成这样的话呢，你也没有杀低的必要。你看今天的话呢，也是一样嘛，是不是一样？就好像这一天一样3月11号一样大盘成交量呢，当然今天不是最近期的最大量可是呢，你看是不是出现呢这个礼拜的最大量？好，日 K 线呢出现红 K 棒，所以这一样呢叫止跌 K 线所以中多架构仍然不变如果大盘呢能够呢赶快收复这条蓝色的月线的话呢，它还会继续的往上攻所以现在的大盘的话呢，就是希望幕后控盘者的话呢，赶快让这个盘势呢止稳，然后呢，赶快呢重回一个呢短多的架构，因为现在短线上毕竟是陷入了整理你看今天的这个龙头全指股2330的台积电是重挫的你看台积电最近呢利多频传我说没有人这么好啦告诉各位呢超级利多，然后呢等着你进场，然后呢让你赚钱，不会嘛？股票市场尔虞我诈的啦，高档都是利多就好像37次的华亚克也是一样你看华亚克，我提醒各位很多次了反弹不卖破底，反弹你不跑又破底，礼拜一反弹你还是不卖，今天呢又是再度的破底甚至说呢，你看2393的亿光LED 里面呢赚钱最好最绩优的，昨天呢盘中打落跌停板，今天呢持续的重挫，怎么办？你手中有这样弱势的股票，你要怎么办？甚至呢，你看3527的什么巨基，昨天呢相对还抗跌，结果呢今天呢也有开盘时间跳空跌停板或者说呢，你看3268的海德威，昨天开盘呢第3根涨停板，你不跑的话呢，今天送一根跌停板投资朋友，这种股票就好像坐云霄飞车你心脏要够强所以我要告诉各位，股票市场操作你要稳中求胜你要去挑选一些好进好出的、法人认同的、有未来成长力道的公司就比如说呢，你看这个5272的一个深科的话呢，你看昨天呢价量齐扬今天呢
小跌，而且呢回档量缩，这样的股票的话呢，它是具有智慧城市的概念个股。我认为这样的股票的话呢，后市的话呢，爆发力呢也会非常强。今天呢也有非常强势的2331的精英啊，你看3天3根涨停板啊，因为为什么？它今年要配息呢5块嘛，这个现金殖利率的话呢，在2天前的话呢是17%啊，所以股价会飙涨有原因的啊。那同样呢，有做主机板，甚至呢有做笔电的2357的华硕，你看股价表现就很弱，天壤之别啊，投资者，你要怎么去选股？如果接下来行情呢，你不晓得怎么选股，没有关系啊，包在李老师身上，因为呢，我今天特地准备金阳年标股3，这个非常难得的机会呢，投资朋友呢务必要好好的把握。我准备了3档的个股。那另外的话呢，你手中呢有弱势的股票，比如说低润的族群的3474的华亚科啊，或者说呢2393的亿光，又或者说呢你看到呢2330的台积电重挫，不晓得怎么办？我们今天呢一样有推出免费的持股诊断，所以呢是双效合一啊，目的就是希望呢帮助投资朋友呢汰弱换强，所以呢这个非常难得的机会呢，投资朋友呢务必好好的把握。电话拨通，自然财运亨通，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